加油！加油！没声了啊，插头拔下去了，上次都没声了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来看一眼271加速异响的故障点。来，先拿烟雾啊，打开烟雾啊，这恒哥卖的烟雾测速仪，能看到烟不？来怼上啊，看到怼在这儿。来看点啊，能看清点来，你看，看到没？这个管啊，迟迟漏，烟，说明这个管啊，这个通管是泄压的啊，导致这个机油压力过低啊，所以导致加速。奔驰271啊，排气轮响，看了，这是机油泵上面那个堵啊，稀松掉化，这明显会泄压啊，这就坏了。271这个平衡轴造紧器啊，这个有小堵。这个正常，这是有眼啊，这得堵上，不堵上的话也是同样会导致泄压啊。这眼泄压以后呢，就会导致这个冷车的时候啊没有问题，热车的时候就会出现这个1500左右啊，啊啦的一响，机油压力不够啊，导致链轴异响。所以这个眼通的是不对的啊，这个也要给它更换啊，或者想办法堵上。这狠的吧？这眼拿一个小的塑料卡铆上了啊，这边搁个小快螺丝啊扎里，正好3个粗扎里哈。给它卡住，不让它掉，省得踩着链板了。这是个绝活。怠速到1500转，慢慢加。没有异响了啊，问题解决了。机油压力上来以后，VVT 轮的异响也解决了啊。因为这车271是排气调节多啊，听声。OK 啊，没有之前的嘎啦嘎啦响啊。OK， 问题搞定了。中间271有2个泄压点啊，第一就是机油泵通往缸体这个管，看到没？旧的已经没有跳面了啊，新的有这个跳面。这个跳面呢，凸起呢是有弹性的啊，所以说这个是第一个泄压点。第二个就是造紧器这个啊，看这个面没？这有个堵啊，车上这个堵也掉了，所以说产生1500转的时候啊啦啦响啊。这边是进油道啊，然后这边堵也是个通病掉啊，所以说兄弟们应该检测一下。车上这个故障也比较少见。